台股啊持续震荡，不过个股表现超精彩的哦。大人哥分享的00940隐藏版概念股亚翔又涨停喽，地保上涨超过了5%，政策概念的雷虎啊今天是大涨超过了6%。大人哥长期看好的广达今天写下了7个月的新高，还记得大人哥说吗？现在台股出现了第3支箭头，就是鸿海啊，今天可是写下了16年的新高哎，整个行情看起来超热的呢，大人哥。好，但不过金管会跟你警告了 ETF 4大风险，很恐怖哦，请看今天节目。均线深多空，买点定吉凶。大家好，欢迎准时收看3月28号星期四的忍者无敌股魔力，我是主持人德瑜，赶紧欢迎我们操盘趋势的创始人摩尔投顾陈坤仁分析师，大哥你好。德瑜好，大家好。哇，大哥，最近这个盘势哦，台北股市好刺激哦，上冲下洗，似乎变成了家常便饭哦，而市场上大家现在在讨论啊，这个00940你那个1700多亿、1500多亿的这个买盘，到底什么时候发酵的时候呢？大人哥你分享的00940隐藏版的成分股，亚翔今天又涨停嘞，地保大涨超过了5%哦。另外啊，这个520的行情是不是已经启动了？你看哦，之前这个重电先涨一轮有没有？现在军工顺利的接棒，感觉上生技好像也蠢蠢欲动哎，你怎么看呢，大人哥？好，520行情已经启动了哦。那无论你刚刚看到的，像是军工也好，生技也好，还有今天一档那个大牛广达也飞起来了，你看到了吧？7个月新高哎！对啊，因为昨天就是那个准总统赖清德他就去了广达嘛，去开了一个闭门会议。那待会再跟大家做详细的说明。好。节目刚开始的时候，我先感谢大家的支持，因为我们的 Light 人数也好，或像是 YouTube 的人数也好，都再次创下了新高再新高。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那就像我们节目常常会跟大家分享到一些很重要的观念，就像是你可能比较少在其他的地方跟你在聊，像 ETF 啦，或像是一些国际的，像 Fed 要做什么事情的话，我会给你翻译说，它其实是为了美国的年底的总统大选，以免他的老板拜登被落选，川普被弄掉。所以这些我觉得这些就是你现在目前你观盘的时候你应该要知道的方向。因为讲很简单嘛，台股它绝对不会自己走，它必须要要么跟着资金，要么跟着美股。所以最近的美股在创高的过程之中，我们的台股就自然可以跟得上。或者最近的资金既然都在 ETF 这边的轮动的过程中，你就必须要跟着资金的方向走， ETF 也好，或像是政策加持也好。然后呢，就有粉丝在我们的留言板说他那个世芯 KY 怎么办？没有资金就不会涨啊。可是你问我说这边的世芯 KY， 我的看法一样没有改变，就是错杀超跌了，只差一个守稳，只差一个转强，弹个 3%、30%、333那个方案很简单只是什么时候回稳。这个观念可以跟大家做一个详细的提醒。那 ETF 的部分的话，待会会跟大家说ETF 到底在金管会到示警告你什么样4大的风险。对，我们先回来到台股大盘今天台股大盘我今天没有帮大家发盘中原因是因为刚刚非凡又来专访我。那不过没有关系，我觉得行情的部分的话其实都在我们的掌握之中因为最近这几天就跟大家说过了，美股也在观望那个礼拜5的 PCE 准备要公告了，所以最近这几天的美股就比较偏高档震荡。那我们台股的部分的话，就指数面来说其实也有一样的现象。你看今天的成交量当然比昨天好一点点，今天4426亿元，然后呢昨天的话只有3800，所以你发现说在现在目前成交量比较不足的情境之下的话，指数这边去做一个震荡守2万，然后但是前高20300多的那个高点的话，不过的这个算是蛮合理的走势。甚或是台积电今天跌了，然后呢发哥也跌了，基本上只要台积电跌个，你看今天台积电跌了个10块钱的话，就80多点了，就要跌80点啊。那发哥再跌一下的话，其实你会发现说怎么今天的台股竟然只有小跌了50几点而已。那当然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
第3支箭头，而且这一支箭头是原本大家都不看好它，就是 AI 关你什么事啊？你就是 iPhone 的代工啊，你就是 iPhone 的代工 ，iPhone 的组装嘛。但是现在不一样咯，现在的鸿海它已经充分展现它的企图心，包含了像是这次 GTC， 它还给你留一个伏笔说敬请期待后续的一些发展。所以外资也很聪明，他们把组装的鸿海把它变成了看作是 AI 的鸿海，目标价181块的，之后我相信应该会有持续的再去往上调升的空间，因为我们现在目前的台股就是一个有投资价值的台股。听我这句话，现在你觉得这个2万点很恐怖，你会害怕，但是我也跟你说过很多次了，如果你看到那个2万点，就像你去年看到15000点、16000点的时候，你会害怕，那个感觉是一模一样的。没有人看过15000、16000啊，没有人看过18000啊，现在开始叫做没有人看到2万啊。可是我告诉你，接下来没有人看到的事情会越来越多，而且现在目前我看到的状况是，我们公司，我们的台股的上市柜公司们都在充分展现他们今年的成长的动能。就像台积电，我也说过，就是一个20倍的本益比的台积电，当时的770很快就看得到。然后接下来的话，大家喊什么800、1000的之类的，或许1000需要一点时间，但是如果以现在目前来说的话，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很努力。好，所以像鸿海的部分的话，它今天大涨 4.7%， 创下了波段新高。你也要看一下这个鸿海的 K 线有没有？我就说啦，之前有人在那个箱型区间晃啊晃，就是高出低进，跌破100块就買鸿海，然后涨到110就给它卖掉，这样做了好久之后，啪的一下喷出去，就回不来了。因为鸿海已经展现出来一个不一样的本益比或者不一样的评价的方向了。那也因为鸿海冲上去了，所以他们家的小朋友就是整个泛鸿海鸿家军都有一个比较像是展现不一样的动能，比方像我们今天的广宇也第2根拉涨停板，但是这种个股我们就跟大家做带一下就好了啊。我们在操作的部分的话，待会跟大家做比较详细的说明。广宇两根长红棒上去了，那我们上次跟大家分享到的是鸿准的那个机器人，因为它是帮鸿海集团做机器人的一些相关的反正就是有一些工业用的机器人或者工厂型的机器人的话，其实都在鸿准身上。当然它今天上影线，这个你就稍微留意一下，小心一点。然后那个4958的臻鼎的话，今天也一根长红棒。臻鼎最近的 PCB 或者是你看像什么3037这种的话，就是叫做投资价值的ABF。可是呢，鸿海集团的话叫做是标股的 PCB， 标股的那个载板为什么会这样子？原因就是因为他有他爸爸罩着，所以看着指标股，然后呢做着受惠股，就是我们最近不断跟大家提醒到的方向的一种这个真跟大家说过了。那另外的话呢，继续往下看下去，我们会发现说，其实在最近的一些资金轮动的过程之中，也会发现说，好多人在讲 ETF， 然后呢，好多人跟你讲什么吃豆腐，对不对？对。可是我们的节目常常就跟大家讲过说，你可以把我们节目把它看回去、学回去，因为我们在讲的事情的话，不是那种新闻在报什么我就跟你喊什么，而是说我们要么的话就是领先新闻讲，或者要么的话就是跟你说你那个说错了，拜托你要看清楚，你要看清楚真相是什么。那当然今天我觉得还不错，就是 ETF 的这件事情，昨天的金管会杨金龙杨总裁他有透露出来一些这种市井的那个4大风险的部分。那4大风险很恐怖吗？其实不会我先跟你说不会恐怖，因为他在做的事情的话是照顾我们现在目前国内这么样的夯的 ETF。 你要说 ETF 之乱我没意见啦，但是我告诉你，现在叫做是一个蓬勃发展的市场，因为接下来有越来越多的高股息的 ETF， 甚至像什么市值型的，像是债券型的，也都会来那个相关的募集挂牌上市，让整个市场的筹码面的部分的话会变得更加的稳定，更加安定，因为再也不是散户的市场了。在接下来的话就是我们散户投资人去买基金再去买这些好的股票们，然后让这些股票的筹码的稳定度更好。
所以这是我看到的一个好的方向。那但是金管会为什么要做这4件的事情，其实我也讲过，所以我也感谢金管会把这件事情把它拿出来跟大家做说明。这是什么？4大风险的部分的话，我们先给大家看他讲的大标题，叫做是 ETF 它绝对不是定存的替代品。然后呢，他跟你讲到的叫做是市场上面的风险，甚至他跟你讲到的是折溢价的风险跟集中度的风险。那这些风险的话，我也都跟大家说过，比方说这个啦，有没有？我说啊，那个有一个商品的那个设计单位就说啊，你要发什么才会热销？发个台湾价值啊，发个高利高息高成长啦，然后科技 AI 填息啦，周周配，对，然后你把这些名字把它凑起来之后的话，哇，就又一档 ETF 基金出来，而且热卖，939卖了532亿，然后呢，940的话卖了1752亿啊，我们的投资人真的不用一窝蜂，因为这些 ETF 都是稳定的、稳健的，然后呢给你现金流的，但是你不需要去跟着一起去那些网红啊，我就说啦，这我把它遮起来，当然还是大家都知道是谁嘛，但是我就说，我就很不好意思讲，应该说我就很直接的告诉你说啊，他这个标题叫是到底该选00939还是到底该选00940比较好呢？我告诉你啦，你不管选00939或者选00940，都是他的业配啊，所以都好啊。反正你就像是夜市里面有3家摊位，你看到第2家最便宜，你买了第2家，结果他后面老板都同一个。当然他那个发行单位是不一样的，投信各家不同。那但是呢，这些拿业配的网红，他们后面的背景是什么？我真的是比较保守去做看待啦。就像你看这边什么跟你讲说有超过8%的殖利率的这件事情，我算过给你看了，有没有？高股息 ETF 这些相关的成分股，再也不是高股息。长荣现在今年的长荣叫做是10块的现金股利，它的殖利率是6%，我直接给它进位到6%。对。然后呢，往下看下去的话，你会看到说什么？神基有没有？神基我之前看好，可是目前为止的话，我也跟大家多一个提醒，就是你看它的现金股利 4.99， 然后呢，它的殖利率的话只有 3.43%。我为什么特别要把神基再把它讲出来的原因，是因为今天的神基就跌 11%。哇！你会问说啊，怎么会有跌 11% 的这种事情啊？我告诉你，因为它今天叫做是除息，除 4.99，然后呢除完之后再跌，所以它是连那个 4.99 再把它算下去，所以这件事情的话就告诉你说，这些在高位阶的这些ETF 的成分股们，万一如果真的个股要去做除息的时候，恐怕会有这种所谓的杀低去有人先那个赚到了息嘛，就赶快跑了嘛，所以这个问题的话会发生在接下来的很多档的除息的 ETF 身上，所以请你小心留意这件事情。那继续讲下去的话，你会发现说，刚刚不是有讲到溢价风险吗？对，你有没有看到那个节目的那个画面里面的那个菜逼巴，感觉很菜的那个人是谁？那是你吗，仁哥？对，那个就是2020年的4月，快要4年前的我。这个菜逼巴的这个人，他告诉你溢价风险，很早就跟大家提醒过。那时候我们在哪里讲的？你4年前就先提醒大家了耶。这个事情我们对啊，没错啊。我们看这个是什么？在原油 ETF 的3大风险。你去看一下我们的 YouTube 有没有这篇影片？在我们的投资专栏里面就有这篇影片。那溢价风险就是像最近这几天，我们就有在回答我们的粉丝的问题嘛。你那个画面可以先切换给我一下，我把我的 YouTube 把它开出来给你看好，你看我们的 YouTube 就是敢跟你做互动，因为我认为既然有这么多人这么多的粉丝是支持我们的，所以你看这里我是不是敢？你看顺便给你看，这是不是西字幕？对，如果你没有看到我们的节目的字幕的话，晚一点的时间可能要到差不多8点左右，我们的字幕就会上线了。因为上线绝对是对大家观赏一定有它的帮助，那对我们的专业也一定有帮助，所以我愿意做这件事情，让我们的打字员帮忙把这个字幕把它打出来。如果你没看到的话，按一下这里，有没有？这里按一下，出来对，那字幕就会出来咯。然后往下看下去的话，你就发现说，真的好多的好朋友们、粉丝们跟我们做一些互动。那比方说，你看这里，
大然哥真厉害，预告940果然才刚开始要买而已。今天我相信他们也有买，因为明天就是最后一天，他们就是要把那个部位把它买到90%，而且搞不好，我猜会用最后一盘的方式去对敲。哇！所以买不够的通通在最后一盘里面展现，那时候你就发现说大幅的波动又出来了。听我这句话，所以这件事情的话会变成是一个必然要发生的事情。940，因为它4月要挂牌嘛，后面这边有没有发现？来，世芯我刚刚讲过了哈，来这边有粉丝说可能要等到 ETF 之乱后，那我这边的看法的话，我相信是，不过我这边的说法的话就是说，因为真的就是已经是错杀超跌了，可是资金就这边不在这边，必须要用以跌止跌。什么叫以跌止跌？意思就是我要再看到你世芯一次利空，然后但是不跌，或者是说我要看到你被投信砍、投信卖，但是不跌。所以这就是我说到的什么叫做是以跌止跌的这样子一个观念。那有粉丝在问我说，那个溢价的那个情况，你看他有说到说，那时候应该要多买一些941。那941是半导体的那个设备为主的。那它不是国内的 ETF， 它是应该说它是国内基金发行，但是买的是国外海外的股票为主的 ETF， 所以它不是配息。我就说了，你看投资941和919、939跟940这些高股息的系列的想法不同哦，因为最近的941的溢价比较高。然后呢，短线上面的话会有一些价格的波动的风险。那我们粉丝很可爱说，怎么既然可以得到回复，真的非常感谢。那只有申购1张比较不怕。那溢价的这件事情的话，我一讲完就看到941就出事了。说出事有点太超过了，但是就回档了。我应该说就回档了。来，你看，这就是那个溢价10%、9点多%的那天，叫3月25号。中信上游半导体这样 ETF 是941，然后呢，它在那天的溢价的话，竟然高达了 9.34%。那天的话回完之后就咚咚咚连续3根下来。那这个跌不是因为股票跌，是因为 ETF 在收敛它的溢价。希望能够把那个溢价去给它收敛，因为市场上面的情境叫做是有些 ETF 被追的高的。那个时间点的话，不要追。因为当它如果一个收敛溢价的话，股票没跌 ，ETF 先跌给你看。这就是我们常常会跟大家分享到的一些重要的观念。那另外的话呢，再往下看下去，你会发现说，有啊，你看，身为我这边就要讲一个我很骄傲，或者是我很有自信，但是被我同性朋友们骂的，就是那个念到一个说，大仁哥，你这样讲，我们下市这件事情的话，很不好听欸。那我告诉你啊，你去查一下，原油正2。ETF 还在不在？不在了，不在咯，真的不在了。恐怕再也很难回来了，因为我们国内的环境就是告诉你正2就不能跟国外那种啦，因为副委托那个正2的 ETF、正3的 ETF 的话，它可以做到一些什么那个分割反分割，可我们台湾没有。这个扯太远了，但是反正就是这件事情。然后我那时候还讲说，富邦 VIX 会不会清算下市？我告诉你，那时候也是一个菜逼巴的，有没有？这是2021年的我，有没有？2021 1月16号，一个是2020、2021，然后等于是3年前跟4年前，那时候我就跟大家预告这些事情。如果不要改规则的状况之下的话 ，VIX 你已经看不到它了，因为我说会下市，长期而言会下市，因为这些 ETF 商品的风险绝对远远比你想象中的更恐怖。当然那个高股息没有太大的问题，只是其他的问题又来了。你有没有看到919的妹妹，然后940的弟弟通通都来了。919的妹妹是谁？也是一样啊，群益他们要募另外一档高股息，号称叫做是有外资色彩的高股息。他把那个外资的选股条件把它放进去，结果选出来的股票是什么我不知道，但是我告诉你，公布出来之后的话，都是那些。都是一样的股票，就像940的弟弟是谁？有人说是对，有人说是学弟啦，因为毕竟他们不同家啦。因为940是元大的嘛，那944的话是野村的嘛。结果不管是940还是944，结果有60%的持股都长一样。所以为什么？为什么主管机关金管会要跟你讲这些风险？
它不是定存的替代品，你不要解定存去买高股息。然后呢，你要留意市场上面的风险，波动一定都有它的问题，折溢价甚至集中度，股票都一样的问题。所以我们节目我希望可以带给大家真的是一些你以前不在意不在乎，但是这其实是很重要的一些讯息的方向。那时间剩下最后的10分钟，我赶快帮大家讲后面你该注意的方向。后面注意方向其实也讲很简单啦， P7 要公布嘛，然后我们自己的国内的就是农历不清明节的连续假期要来了，所以自然而然观望气氛会比较浓厚，所以你这个时间点的话，你就要跟着资金的方向走。那资金的方向的话，最近 ETF 热，你就看一下 ETF 的那些成分股，但是不要追高，我说过了，逢低吃豆腐，逢低吃豆腐，逢低吃豆腐。那或者是说你可以去找寻像是最近到底是轮动哪一些方向，比方说像是政策，比方说像是美国那边要总统大选，我们这边520，对不对？所以前一阵子的重点我也跟你说过了，即使是华城在最近这2天有一种高档拉回，但是如果以一个政策的角度来说，或者就一个长期成长的角度来说的话，你还是可以留意当它拉回之后的那个守稳的那个时间点，但是不要期待翻倍的华城再出来，因为600到1200才翻倍你如果没有跟上我们去年在60块买华城的时候的话，这边在600块你就会变得比较贵一些些。那重点讲完了之后的话，就会轮到像是什么军工啦、生技啦，这种都是政策受惠嘛。所以我就说了，像昨天节目我也跟大家说了，你看其实我们昨天才开始跟大家提醒说，军工你要留意哦，因为我看到的资金是进来咯。可是呢，你如果真的往我们在更早之前看那个股魔力的时候的话，其实你就会发现说，股魔力的那个买讯几乎都是出现在更早之前，所以我们的股魔力它其实更早帮我们找到了那个资金的方向，而且叮咚我们的股魔力的会员，就像你看啊，这是昨天的这是昨天的，昨天的 JPP 涨停板，好，那它的买讯的话是买在那个3月初的206的那个长长的下影线的那一天，然后呢这边的话在204附近的时候又有一个新的买讯出来，到昨天是涨停板，今天续创高。一期我也特别说一下，我昨天还说了一句话说，其实一期真的很难做我讲那个观念给你听好了，来，那个什么叫难做？7402，你看，这种股票怎么做？喷上去之后，然后呢杀下来，你看1根、2根、3根、4根、5根、6根、7根黑 K 破月线之后守住之后才喷上去涨停板，今天又涨停板。如果你真的是用技术分析的人的话，你可能会砍在这边，然后呢就不敢再买回来，结果喷上去。可是如果你看我们的那个股魔力的操作的话，很简单啊，下跌的这一段怎么样都不会给你买讯。来，亚翔店你偷看到了没关系，反正这都送给大家过了，投资周报都有跟大家分享。继续往下走下去，来，一期的部分的话，就是昨天我说过了，这是昨天的画面昨天涨停板，今天又涨停板，因为精准的买讯出在 104.5 这边，所以这是在股魔力的画面。那亚航的话也是一样，有没有3个买讯之后的话，又一个长红棒，然后再一根那个几乎要涨停板的，这个就是资金的方向。那资金的方向的话，其实我这样讲好了啦，我再次重申，我没有任何的政治的立场但是你如果看到最近这几天很明显的事情是那个蔡英文总统他去看了那个龙德造船的那个典礼对，结果龙德造船喷出去，然后呢那个准总统赖清德他去了雷虎，然后还有一个那个 Made in China 的那个马达，对，这件事情的话你继续看新闻，我不要自己做任何分析。雷虎也喷出去了，雷虎也喷出去，对，你看一下雷虎是不是也喷出去了？然后再来呢，昨天的赖清德准总统，我还是尊重一下他一下。来，他昨天去哪里了？广达，你去找一下。如果你要追着这些标股的话，你不妨追着现在开始那个信赖之旅，那个60天的旅程。它会有意无意之间，大牛也喷出去了，也飞上去了，8.74%。
这个实在太给那个我们的赖准总统面子了吧。好，那当然回归到基本面不要再讲太多政治。我告诉你，回归基本面的想法很简单，就是这些本来就是好的股票，只差资金进去，只差有人买盘点火。所以为什么这些股票像广达它的2月份的营收已经是回归到月增跟年增了。所以在这样情境之下的话，只要有一个利多进来就很容易喷出去，那这种就叫投资价值的广达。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资金的方向就会是后续的选股的方向，或者如你看到的，我们刚刚不是有讲到的吗？940成分股隐藏版对，到目前为止的话，我还明天你才可以看得到完整版的940的名单。但是如果你有加我的 Light， 看到我们分享给大家的隐藏版的940跟完整版的940的名单的话，对一下下，明天对看。当然我说过了，我选的是我的专业选出来的，因为我不知道到时候元大选出哪一些股票如果跟他不一样的话，请你以他为准。可是我告诉你，我看到这些股票就是真正正版的选出来的股票，我敢这样讲。当然那个不知道了，反正就是明天再看看吧。但至少你看我们上次选给大家亚翔的时候，那时候亚翔根本没有任何一家投信去做买进，但是我告诉你，它就是940的隐藏版，写在周报里面，有看到的，有赚到的，守好自己的停损停利，因为我们的会员，会用比较有带买卖价位的这样一个操作，或者你看今天的亚翔涨停板，那我们恭喜我们的团队，我在做的一件事情的话很简单嘛，隐藏版的成分股，我们先进场，逢低买好，是的，逢低买好，然后再做什么事情？再写到周报送出去，来拿粉丝的，你自己参考一下你自己的停损跟停利，然后呢，来跟我要这些周报的法人，他们就会恍然大悟说，原来他是那来买一下好了，结果就喷上去了。所以为什么我们要我就说过了，周报先给会员，要买进的时候的话，也会先通知到，然后呢，再给粉丝，然后再给那些来跟我要周报的法人。任何资讯都是这样子，那个什么获利估表也是一样，然后呢 Light 上面的一些讯息的话都一样，所以这些那个内容的话，你真的可以好好的把我们的 Light 加起来，给你一点时间26分来不及了，来 ID 小老鼠 DAIM888神秘好礼跟三大好康可以把它拿回去，继续往下走下去。刚刚你应该看到另外一档也是那个成分隐藏版的成分股，当然目前940还没有公告，但是我认为它是，而且这档个股的话，我也当做教学来分享给大家，因为这档个股叫是地保，地保的话6605的地保也是我们之前在3月，反正你自己看一下嘛，这是3月的那一次的3月中的那一次的周报送给大家之后的话又喷上去，然后今天还在创高。那如果你再把那个地保的线型把它缩小一点点看到的话呢，其实你会发现说，怎么地保有这么像我们之前教给大家那个这个看好有没有整个带弹吗？这是什么？你有没有发现操盘期式的整个带弹？对。然后我再告诉你一件事情，这边可能我不能说阴谋论，但是应该有人之前知道它会是那个成分股，可是我没有那么早知道，我很老实说，但是它就这样子顺水推舟，3334给它喷上去了，有没有？然后呢，至少我们在这附近送给大家了嘛，对不对？那这就是我们说过的操盘期式里面的关键，就在赚最好赚的一段，或者是说我就是要看到多头趋势形成的时候再去做一样的操作。前面34我把它放大给你看，整个带弹顺水推舟跟3334的这一段的话，你看起来有没有跟那个地保？当然后面这段不管有没有，但是至少前面这一段很像，有没有几乎都是一样的。整个带弹就是箱型整理多空双八但是你要留意什么时候会有大人去做点火，不是大人哥，是哪一个有利人士去点火，你就跟着他们一起做，然后再顺水推舟3434上去。这个观念我相信我应该讲了很多次，那我们节目里面希望给大家这种正确观念的心态。那我也再次重申，我们现在做的一个部分叫做是333的翻倍计划。那我也跟你预告一下，现在目前的行情是震荡的，所以你也可以用我们下半段的聚宝期
连结放在这边，你最近你可以该做多的时候就做多啊。你如果有看到空讯出来的时候的话，可以跟着我们聚宝期做空，下半段会讲得更清楚一点。那你操作股票的部分的话，就是请你用333的方式，跌破跌超跌，然后呢反弹起来，如果有3成的时候换股操作，或者拉回手稳的时候，或者有一些好的股票可能最近不要拼翻倍，用拼3成的方式去做这个操作的话，像嘉泽我说过很多次了，那已经突破 40% 了，先看多少再看多少，第一个目标价叫做是1400块，达标你已经看到了，有没有？这个我曾经盖过又开给你看，因为就真的已经到了。那另外的话呢，你看这个是高力高力我也跟你说过了，它不是投信的 ETF 的成分股，但是它是投信的认养跟做账的季底行情的股票。那 30% 达成之后的话，我们发现说那个奇鋐也不太动了，然后呢双鋐也不太动了，那不妨我们就来做一个获利了结高力这样的动作。所以这就是我们现在目前的有比较明确的操作节奏给我们的会员的地方。那粉丝如果你有拿到我们的周报，或者是你有看到一些流传到你那边去之后，不要买它，那个是25万，那个我觉得太夸张了。我这边有免费的，那你可以把我的 Line@ 把它加起来的话，可以1个礼拜跟我们拿一次免费的版本，限时限量送给你。那以这样情境之下的话，其实一档个股你都可以用你自己的想法去找到好的股票。那我们的会员的部分的话，就是跟着我们的团队，跟着我的讯息来去做一个操作，然后亚翔也快要 30% 了耶，所以好的股票我觉得一档一档可以跟着我们赚了。那当然如果你有需要协助的话，我最近的这几天有跟大家说过了，因为感谢大家的支持， Line 跟 YouTube 的人数再创新高，对，我们来做限时限量的高获利专案948啊，948不是买 ETF， 我们是买股票，就是买好的会涨的波段行情看好的股票给你，所以需要948的这个高获利专案，然后呢需要跟上我们的333的翻倍计划的话，你可以用加 Line 小老鼠 DAREN888，或者是用打电话0800668085的方式来跟我们做相关的洽询。第二季行情我们先买先赚，然后呢后面的再让市场来帮我们抬轿。以上就分享给大家。邀请大家现在就可以利用我们免付费的专线电话0800668085，0800668085，或者是呢加入大人哥免费的这个 LINE 的互动平台，我们的 ID 小老鼠 DAREN888， 小老鼠 DAREN888， 掌握我们这个00948这个就是发高获利专案呢，利用我们的333，一档个股挣3成，3档个股翻倍赚，跟着大人哥一起把第二季的行情提早卡位赚起来哦！感谢你的收看，也再一次谢谢面面俱到的大人哥摩尔投顾陈坤仁分析师，谢谢大人哥，谢谢。喜欢我们的节目，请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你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到影片的上片通知。要获得最早、最专业的盘势提醒和更多的精选个股分享，请加我的 LINE 和 Telegram 官方账号 ，ID 是小老鼠 DAREN888，谢谢大家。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